就算我重来，没有更好的办法，只能爱你。You are my superstar。你知道我是个美食荒漠，我是个很无聊的人。然后呢，对我而言，其实休息还蛮重要的，所以我其实没有办法真的边工作边玩。我是工作的时候，我就都待在饭店这样。然后我在饭店里面就是超慢跑啊，然后吃得很健康。可是我知道我的有一群歌迷，他们就说我是最美丽的团长，我是他们旅游团的团长，他们都会跟着我的脚步，跟着我到处去各式各样的音乐节，各式各样的城市，然后他们就会顺便当地旅游。所以我会知道当地的很多美食或小吃，通常都是歌迷们写信跟我分享，然后跟我说哪里有好吃的，或者是甚至教我一些当地的方言。所以非常谢谢他们成了我的分身陪我玩啊。